Hello， 大家好，我是海豆。今天呢，在这边遇到广东自驾的朋友了，他也是自己人，他的车挺有个性的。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来看一下他这个窗啊，第一眼吸引住的就是他这个窗了，很有个性。你再看一下我的窗，我晚上睡觉呢是这边漏一个缝起来的，它的这个透风力就很强了。然后上面呢还有这个可以调节的，可以给我介绍一下你这个窗吗？这个窗呢，它晚上呢可以防雨，主要是防雨，因为我们在户外旅行嘛，这个偶尔还是会下雨的。这个窗呢，对这个防雨的效果非常好啊。然后呢，防蚊还有一个防盗里面呢还装了这个防盗器哇，还有防盗器啊！这个如果晚上我们睡在外面的话，一个人有人开你的车的话就会报警。对，这个安全还是有的。因为我们平时出来旅行手机相机各种都是有的。对呀，没错。所以晚上这个透气是要非常重要的。两个窗对起来的话，通风是很流畅的。这个通风这个效果还是很流畅的。出来自驾旅游嘛，睡得好还是最重要的啊。对呀。吃的话管饱就行了但是这个晚上睡得不好，这个行程都不好走了不好玩了所以这个晚上睡觉这个条件还是需要好一点的，要求比较高一点。没错它然后我们拆下来的话，平时开车的话，我们还是要把它拆下来的，然后也可以变成一张桌子还可以当桌子啊？是怎样子？是两个窗就是拆下来对在一起，就是拼成一个桌子这样子。对，它本来就设计也是一张桌子来的，是一个窗户来的。多功能并用这样子。现在来看一下你是怎么休息的哇，你的床看起来很舒服又宽。但是只有一个人出来自驾，没办法了。两个人睡是没问题的没有问题的，两个人睡这个好像很空气。对，正好在头部那里，然后空气流通呢就比较顺畅。你这个行李箱是多少升的？看起来还挺大的。这个500多升的出来旅游的话，带的东西比较多装个行李箱还是需要的。大概多少钱？600块钱吧。看起来还不错。这个窗是自己做的还是定做的，还是在网上买的，还是怎么样？这个都可以在网上买的。其他车型也合适的这个它基本上其他车型也比较通用就是如果我去买的话，就是按照我的型号就可以去买。对。那还不错。主要是防雨这个防雨又可以通风。防蚊，对，主要是通风晚上要睡得好一点，白天玩起来的话精神都比较好一点。没错。大哥，你还带了一台洗衣机出来这边因为都西藏嘛，晚上这个水都比较冷那个洗衣机的话，这个洗衣服的话，这个手都没有这么冻了因为这边比较干燥所以出来旅行的话就10天8天洗一次吧。这是全自动的吗？这个半自动的。这就是没有脱水的就是这边这边是调时间的这边是快慢档的了解。那你插电这一块就是自己有备那个电瓶，然后这个都是备那个电瓶车的电瓶就可以带动了。然后那个逆变器是多少瓦的？逆变器1000多瓦的。1000多瓦的。那也够用了。这个只是几十瓦，好像100多瓦。100多瓦那够用的。100多瓦。大哥的设备确实比较实用我感觉我都要去